昨天上午9时许，我国第二代航天远洋测量船远望三号驶离中国卫星海上测控部母港，奔赴任务海域执行海上测控任务，正式开启全新航程。在此次出航前，远望三号船已按计划完成了试验文书学习、薄弱环节补强、技术状态验证等一系列准备工作，并组织人员进行了多次任务针对性实操演练，为夺取任务成功打下了坚实基础。本航次是我们远望三号船今年第四次远赴大洋执行任务，为确保不带任何隐患出航，国庆期间我们全体船员就封闭载船，严格落实国家隔离管理有关要求，并行开展任务各项准备工作，确保海上绝对安全。